Funny 命令行翻译工具。Funny 的数据来源于 ICBA.com 和 Funny.有道.com， 目前仅支持中英文互译，还可以查看翻译记录。如果你需要将内容翻译成中文，可以使用 Xcommand 提供的 ch 命令进行翻译，还可以快速翻译某个命令的 help 文档，免去复制粘贴的步骤。想要学习更多命令行工具的使用方法，官网是个不错的选择。